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来跟进这个 SKB。上一次呢，我们讨论这个的时候是在这个位置，就是他突破这个WD 这个形态的这个颈线呀，也就是这个，那时候我就说这个是一个买入讯号。但是如果你要安全的话呢，你就要等一个确认信号，而星期五的时候这一个小 K 线呢就是一个确认信号呀，就是说两根 K 线是一根比一根高的，当然这个只是我个人看法，在这个技术分析来说呢，这个两个都是买入信号呀，看你是买在哪个位置罢了。这样，如果是根据这个形态来说的话呢，它应该有一个这样的一个目标价。这目标价呢，你看我这样来画啊，随便画啊，它很靠近这一个托马峰这条红色线，大概就是快6000左右呀。所以我们现在它既然突破了，我们就要去验证一下它有没有可能去达到它这个1.6块的目标价嘛呀？这个就是我们要观察的地方。当然，如果他因为美国大跌呢又跌回来的话啊，这个就可能会发生这种事情。他可能如果他跌回来，就要注意这个颈线不可以跌破。如果他是跌回来啊，在颈线这边又弹回去啊。这一个顶线弹回去呢，就是这个有一个青色蜡烛，这个呢其实就是另外一个更加安全的买入信号，就是我们叫做回撤有效呀，这个就是一个买入信号呀，那时候是可以加码的，但是如果它这个回撤那边的时候跌破，这个呢就是止损。这个就是要卖出去了，止损了。OK，就是这么简单，也不需要太过复杂。总之到就是买入之前依照策略来进行就可以了。突破就买入，回撤有效加仓，跌破那个什么颈线卖出止损。OK，如果它达到目标价快6000，就要看它会不会 U turn 还是继续往上去。因为有时候，满足嘛，涨幅满足了，是可以有 double 的哈，就我们就去观看咯，观看就可以了。OK，这个就是我对SKB 的一些看法，并没有任何买卖建议，你的钱你自己做主，谢谢大家。